天是星期五的晚上，我们在瓜拉比拉梅浪这一边的这个 e-concept 旁边。那今天我们来这边做什么呢？因为每个星期五的晚上呢，我们的 e-concept 旁边都会有一个马来夜市。马来夜市是因为主要的档口都是马来人开的，那这边有卖吃的，有卖喝的，有卖玩的玩具，还有一些衣服啊什么的，还有一些吉兰丹州的，像马西克拉布啊什么的。然后我们经过这个旁边这个档是炒粿条档，也是比老很多人来这边喝茶聚聚的一个档，买了食物也可以坐在这边坐着吃喝茶吃东西。然后这个是 concept， 然后现在我们走走看看，也是很久没有回来这边看了，这边的夜市有什么呢？这个摊位呢，如果是小孩子来到这边就惨了，大人一定要买东西给他们，有很多可爱的玩具。然后这边有卖臭豆，臭豆怎么卖？五令吉一束。然后这一个通常我们都会买，这个是玉米，有蒸的，也有穿的，也有烧的，各种。然后一整排的饮料。这个店是蛮受欢迎的一个店。然后这旁边呢有一个洗衣店，那叫 Bubble Lab， 是24小时自助的洗衣店。如果来这里旅游，住在梅浪一带呢，也可以来，还是来这边使用他们的洗衣的服务。这个是 Dorayaki， 就是 Dorayaki 是什么呢？有一点像小小的 apple， 还有鸡蛋糕这样子的东西，有馅的。然后这是 Kerabot Lego， 不管是华人马来人都很爱吃炸鸡排，饮料一大堆，都是二令吉。因为有一间华人开的玩具店，有卖拼图、娃娃，有棉花糖，还有 Popia， 这边有卖 Popia Basa， 炒粿条，熏鸡翅。蜜糖的，这是有奶茶哦，马来人也开始卖奶茶了。好多的人，其实这个夜市呢，不管是马来人还是华人、印度人哦，各种族的人都喜欢来这边逛，也算是瓜拉比拉区一个比较正式的、比较人潮比较多的一个。哇，这是什么东西？好特别，章鱼烧。马来人也是章鱼烧，熏得我都要打喷嚏了。这样，是什么呢？沙爹，如果你喜欢吃沙爹，啊，这个就是烤鱼吧，烤鱼。这边有卖那些像猪肠粉啊，什么，叫什么，关东煮这样的东西，一个阿帕巴勒，是很好吃的食物。不要，我天天有的吃啊！烧沙爹，烧啊烧啊烧！哇，这边的鱼，这边也是炸鸡排。那我们决定要买那个印度人的，这个叫什么？这就是 kebab。然后呢，后面这一栋是一个很著名的酒店，叫做梅浪伊。然后这里面呢，有一个很著名的咖啡店，叫做 Highland Coffee Dia， 可以来这边喝茶逛了。住在梅浪这一区 ，sorry， 是挺方便的。这个就是 Eco Save。那边是卖菜的部门，这边的菜挺新鲜的哦，而且便宜的，越来越多种类。这是 Econcept 外面的炒粿条店，可以买。逛完了可以来这边吃东西和喝茶。